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须弥顶上记赞品》第十四，今天从第五段看起啊，经文第五段，东北方精进会菩萨啊，我们把这个经文念一段啊，尔时精进会菩萨成佛威离观察十方而说颂也，若住于分别，则坏清净也，愚痴邪见正永不见诸佛。上一次讲到这一首偈啊，那么当中呢，我们停了一段时期啊，在这一段时期当中啊，我们将娴熟过世的修华严奥旨望境还原观啊，我们学习了一遍啊，也用了相当长的时间啊，那么这相当很有价值啊，与这个精进会菩萨了应该是有感应道教的啊。娴熟过失这一篇开示是整个华严啊修学的纲领啊，修学的方法，我们学过之后啊，对于再继续研究经教啊，啊，如何将经教落实到生活，啊，落实到工作，落实到处事待人接物啊，应该有很大的帮助，啊，尤其是念佛求生净土，啊，真正能够以华严三昧的方法啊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可以提升到十宝庄严土啊，那就无比的殊胜了。清凉大师在这个地方介绍，这介绍是前面学过，今天我们来温习一遍啊。书里面讲精进会以情观真理即无量善具无住故啊，这三句话了非常重要啊。情就是精进啊，我们要很勤奋的啊去修修行啊，修行没有别的，就是一个看破放下啊，看破最重要的呢就是诸法实相，这就是真理啊，一切法的真相啊，你把它看破啊。大乘教里面将一切法的真相啊浓缩成六个字：性、相、理、事、因、果，就全部都包括进了啊！你一定要看清楚它的真相啊！啊，真相明白之后啊，你的修行就如法了啊，就跟性德完全相应啊，也就是跟真理相应。你会即
无量善啊，这是四相啊。虽然修一切善，居无所住，这就对了。无所住什么？你不住执着，不住分别，不住妄想啊，那这是菩萨行啊。这不是普通菩萨了，这是化身菩萨行啊。那我们知道，如果说集一切皆一切善啊，无量善就是一切善啊，修一切善，没有执着，这是阿罗汉呢啊，没有分别，那这是菩萨了，没有妄想啊，那是化身菩萨了，那是超越了十法界。所以《金刚经》上佛告诉我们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应无所住就是此地的居无住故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呢，就是这个地方的极无量善啊，生心是善啊。啊，也是贤首过思为我们开示的啊，四条信德，那是善呐 啊。第一个教给我们随缘妙用，随缘就是极无量善，妙用啊，就是居无住故，不住就妙了啊，那就是诸佛如来应化在世间，所以说坐而无坐，无坐而坐啊，坐他真干啊，无作是他不住，不住相啊，妄想分别执着他都不住，都没有，心地永远是清净的啊，这就是空有两边都不住啊啊。贤首大师第二条教给我们这心得，威仪有则，你们想想看，威仪有则就是极无量善啊。威仪什么？行住坐卧，这叫四威仪 啊，都有很好的样子啊，这是有法度啊。那标准在什么地方呢？标准就是戒律啊，我们今天所提倡的《弟子规》《感应篇》《十善业道》啊，在佛法里面呢，三规、五戒、十善啊，出家人沙弥律仪啊，这是我们统统把它落实在行住坐卧当中啊，那就极无量善了啊。如果心里有住，心里面还有妄想分别执着，这是世间善法，人天善法啊。要是无住呢，无住是功德，成就无量功德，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啊。可是第三呢非常重要，教导我们断卧修善要用什么样的心态，这个怎么要记住啊，智直如火
这只叫真诚心呐、啊！我们的生活、工作、待人接物，要用真诚心啊，要用柔和的态度。才能成就功德啊，这个柔和最重要的就是谦虚啊。啊，对人要知道尊敬啊，啊，尊敬一切众生。啊，连蚊虫蚂蚁都尊敬，能不尊敬人吗？对人不尊敬啊，对那个蚊虫蚂蚁尊敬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那人都不尊敬吗？啊，就是如同对父母、对老师都不尊敬，啊，对一切人尊敬也不是真的。啊，事出世间法总是由轻而疏。啊，亲近的没有孝敬，去孝敬的不亲近的，这不是真的。啊，幕后一句是待众生苦啊。你看到这个这么多苦难众生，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做法？啊，就是做给一切苦难众生看。啊，只要断恶修善，就能离苦得乐。啊，我们怎么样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？就是做出好样子来给人看呐、啊。这叫真精进，这精进会菩萨了，代表的是具足方便住。啊，具足方便是，具足是没欠缺，自性化他了，无量的方便门。啊，那么这个十首偈颂啊，第一首偈颂啊，我们学过了，这是举人有分别的过失啊，偈子讲得很清楚啊。如果你还有分别心，那你的清净眼就没有了，智慧没有了，你就糊涂了啊。如果再有执着了，那你就更麻烦了，那这个糊涂就更严重了。我们这在这一生当中的人生闻佛法不容易了啊，在佛法里面呢，能遇到大乘，能遇到华严经，这是什么样的善根福德因缘，自己心里要明白确确实实是开经记上所说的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！我们在这一层遇到啊，彭吉星居士说：“无量劫来稀有难逢，我们逢到了。”啊，逢到就要真干。啊，就要在这一部经上，依照清凉大师的教诲，信、解、行、正。依照华严经念佛求生净土，是证十报庄严土，一生成佛啊。如果我们说生方便土，生凡圣同居土啊，算是也不错了，但是你还是
辜负了大方广佛法眼。啊，他是帮你带到十宝庄严土的，你为什么去不了？因为你放不下妄想分别执着，所以你的品位啊就下降了。这个道理要知道啊。啊，那要怎样我们才真正能够随顺信解行证？要把这世间看破，这个世间全是假的，没有一样是真的。啊，你得到不用欢喜，丢掉也不用悲伤，为什么呢？如般若经上所说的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。啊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。这些话我们要常常记住，常常提醒啊，这叫观照啊。啊，照见五蕴皆空啊，这是真实智慧啊，彻底放下啊，事出事法里面其实是善法，成就是缘分，不成就也是缘分。啊，知道那是缘分，就不要放在心上。啊，成就没有功，好炫耀的。不成就也不需要懊恼，没事。啊，要真正学着能放得下了。你看，头一首叫我们放下分别。啊，精进没有染着，啊，精进有染着，都变成世间的福德，啊，没有染着才是大乘里面真实功德，啊，我们有了真实的殊胜的成就了。今天我们接着看第二首偈，若能了邪法。如实不颠倒，知妄本自真，见佛则清净。啊，我们把第三首也念掉，啊，这两首合在一起讲。有见则为垢，此则未为见。原理于诸见，如实乃见佛。这个两首偈，清凉为我们开示的显无相观，啊，前面第一首是举分别故，啊，后面这个两首偈显无相观。这我们修止修观呢，啊，前面这条叫我们修止啊，啊，然后的修观，这两首啊，第二首啊，前面这首第二首，立索取，上半知与情有。下半呢，知于理无。这就叫我们看破。啊，情有。
情是什么？起心动念了啊！你看《望经还原观》里头不是讲得很清楚吗？啊，第一条它一共只有六条啊，第一条跟我们讲的理啊，显一真，是自性清净圆明体，这是真如本性啊。我们每个人都有啊，所以大乘教里面佛常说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啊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它是永恒的存在啊，是你自己的自信啊。啊，所以叫显一体。啊，这个就是哲学里面所讲的宇宙万有的本体。啊，本体就是一体。啊，第二段给我们讲呢，其二用。啊，这个其是什么呢？情有啊，动了。就起心动念了，啊，诸位要知道，起心动念是无明烦恼，这一念不觉而有无明，无明就是动念，这起心动念，啊，这个动念呢，我们自己不能觉察，太微细了，啊，怎么动的呢？没有理由。啊，佛经上讲一念不觉，为什么会一念不觉？也没有理由。啊，可是他有这么一桩事情。啊，从这一念，宇宙就现前了。啊，宇宙为什么会有现前？自性里头本自具足。它本来就有啊，不动念的时候不现行，不现行不是没有，它有不现，动念呢，动念它就现出来了，就现出来了啊。这是大乘教常讲迎现不二啊，迎的时候不能睡没有，现的时候不能说真有，妙啊！啊，这是事实真相啊！啊，迎现，我们学到这个地方，现在总算是明白了。啊，释迦牟尼佛30岁的时候。啊，他19岁出来参学，学了12年，学到30岁。宇宙从哪里来的？生命从哪里来的？12年学习当中，没有人能解答。啊，所以他放弃了，万缘放下，啊，在菩提树下入定，啊，入更深的禅定，也就是妄想分别执着统统放下了。这一放下是大彻大悟啊，啊，真相大白。
啊，我们禅宗里面所说的明心见性，他见性。见性，性是什么样子？他跟化身菩萨们，这普通人听不懂啊，跟化身菩萨去讲啊，在定中讲的啊，这是我们知道华严经的缘起啊，啊，世尊大彻大悟之后啊，二七日中，二七十四天呢，在定中，我们看到释迦牟尼佛入定。两个星期是半个月啊，没出定，坐在那里啊，他在定中讲华严经，华严经就是他明心见性的全部的状况，详详细细的跟我们说出来了宇宙人生的真相啊。所以华严经说什么？说是我们自己的，我们自己的真相啊，啊，性相离是因果的真相。你这个经对我们关系多大啊？你认不认识自己？读了华严认识自己了，明白了到底是什么回事情，真搞清楚搞明白啊，稀有难逢啊。那么在中国，这我也常常讲这个对比啊，唐朝时候1300年前啊，慧能大师啊，他开悟了，也是明心见性的，但他只讲了4句话啊，讲5句。释迦牟尼佛见性时讲了一部华严经，14天在定中讲的，慧能大师只讲了5句啊，这个5句跟大方广佛华严经呢没有两样，意思完全相同，一个是详细讲，一个是简单的讲啊，确实没两样啊。你看世尊给我们讲的本体啊，自信清净圆明体，一句话，实在讲的时候，世尊这一句话就讲尽了，好像呢大方广佛华严经的题目一样啊。大方广佛华严讲什么呢？就是讲这个自性清净圆明体，就讲这个啊。那么慧能大师用了5句话给我们说出，第一个是何其自性啊，本自清净，你看这自性清净说出来了啊，后面的4句啊，就是讲他的原名啊。第二句讲自性本不生灭，第三句讲自性本自具足，第4句讲的自性本不动摇，第5句讲的自性能生万法这个5句是总纲领啊，这详细一条一条解释，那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啊。世尊是细说，6祖是6说，境界完全相同，没有两样啊。佛祖把这个信息透给我们，目的是要我们能入华严境界，入华严境界就是明心见性，就是见性成佛了
我们今天为什么入不了呢？华严跟我算是很有缘分的。我一出家就向往华严，学习华严，到今年50年了。出家嘛，就学着讲经啊，讲经讲了50年。50年当中啊，大概是一半的时间在华严。不过不是连续讲的，断断续续的。因为我没有道场，在过去也没有这个高科技的设备。所以第一次讲华严经没有录像，也没有录音，连录音都没有。讲了10几年了。最近这个10几年才有这些设备。留下的这个录像带。这个可以说是最近10年的事情。这么长的时间我们没开悟。为什么没开悟呢？放下的不够啊。比一般人呢好像是聪明一点，有一点小智慧，那就是我是放下了一些，没有彻底放下。可以说妄想分别执着比一般人淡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比起佛菩萨阿罗汉呢，那我还有一段相当距离。再继续努力现在进度很快。为什么快呢？贤首过世的望经还原观给我很大的启示。我应该在现前的时候一年呢应该会超过过去10年。如果有个再有个5年到10年的时间，我想没问题了。我还要加紧。因为什么呢？5年到10年呢，我有没有那么长的寿命，这很难讲。所以这桩事情刻不容缓了，不能等待要真干了。我晓得是真实的利益。那这一趟到人间来没白走。所以晓得什么情有。你看起心动念一真庄严就现前了。起心宇宙出现了，动念呢正报现前了，正报什么？我出来了，我跟宇宙同时出来，就是弥勒菩萨讲得很清楚了。念头太微细了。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念念成形。形就是物质，就是物质现象。念念成形。
啊，那个念我们一定要知道啊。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对，一念是多长的时间呢？1280兆分之1秒，那就是一秒钟的1280兆，啊，280兆分之1，太危险了。啊，物质的现象，它现前，有念头就现物质，有物质就有精神。啊，行界有识，识就是此地讲的情。啊，它就有出现这个世界这个色相了。这个色相是什么？是诸佛如来的十报庄严土。啊，在这个里面，虽然不起心不动念，它有起心动念的余习，就习气。如果习气没有的时候，那这个精神世界跟物质世界全部都没有了，啊，那就恢复到原状。原状是什么？常寂光净土，啊，大光明藏啊，这是我们自己的本体啊，宇宙的本体啊，它不是黑暗的，它是光明的。那起心动念呢，光明就失掉了。啊，所以现在我们夜晚看天空啊，是黢黑的，啊，叫大黑天。那光从哪里来的？啊，光从日月星辰来的。啊，日月星辰不是自信本有的光明，是带着妄想的余光，他带着妄想，也还算不错。可是人从这个起心动念，再要升起分别执着，那光就没有了。啊，那一点余光啊，也被遮盖住了。如果我们能够把执着放下，像阿罗汉呢，阿罗汉的世间没有天黑的，它有光明。啊，那菩萨的时候分别也没有了，光明比阿罗汉更大，啊，更殊胜。那到佛果地上的时候，那个光明是圆满的，没有障碍了。啊，这个要知道啊，啊，这个叫事实真相啊，啊，是情有。啊，后面这两句话呢？知妄本自真，见佛在清净。至于理无啊，理上没有，性上没有，啊，有没有因果呢？因果也没有，这个要知道。啊，什么时候有因果呢？有分别就因果，有执着就有因果。啊，有分别了就有染净，有因果；有执着，有善恶，有因果。
他从哪里来的，你再搞清楚搞明白了啊。那因果有很深的意思，很深的意思，那跟一正法界是同一个根源。为什么呢？因念不绝，那就是因，现一现正呢，不就是果吗？这是最微细的因果啊。在哪里呢？在一正法界，在十报庄严土啊。但是它不显，它不明显啊，它存在啊。那么在菩萨、在阿罗汉、在六道里面，那这个因果就太明显了啊。尤其在六道，善因善果，恶因恶报啊。所以佛应化在六道，教导我们啊，六道众生业障深重啊。啊，无量劫来流浪在生死轮回，造无量的罪业啊。所以他有严重的迷惑愚痴，佛给他讲事实真相，他听不懂啊。啊，华严经摆在面前看不懂啊，真的不是假的啊。这部经我看了十几二十年才看出他的门道啊。啊，所以我能肯定啊，我很清楚啊。啊，我初学的时候前面可以说二十年都没有看出门道。啊，看什么呢？看祖师注解。哎，也上台讲华严呢，讲古祖师的注解，自己没有看到东西啊。啊，通过祖师注解给我们的启发，哎，现在看到了。啊，这看到就很得受用。啊，那我们现在修学，不但是释迦牟尼佛四十九年教诲，啊，设方三世，无量无边诸佛如来的教诲，跟世尊没两样。啊，我们的修学最重要是掌握到纲领。啊，不能太多，不能太杂。啊，那我们在经典里面选择。啊，今天如果再有人来问我，在一切经里面，啊，让我选择一部经，我在从前呢。多少年了？二十多年前，在美国，1983年，
啊，美国有个同学来问我，哎，他说净空法师，啊，如果这个大藏经里面，啊，让你选一部经，啊，一生就学一部经，你选哪一部？我毫不犹豫，我选《阿弥陀经要解》。啊，《阿弥陀经》偶益大师的要解，我说我会选这一部。啊，今天如果要有人问我，啊，净空法师在这一切经里面，啊，让你一生只选一部经啊，你选哪一部？我也毫不犹豫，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。啊，这两个是不是不同呢？不是不同，完全相同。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是《阿弥陀经》的细说，《阿弥陀经》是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的略说。是一部，不是两部啊！啊，我们有缘能受持这样的一部经啊，这一生当中哪有不成就的道理呢？啊，那不成就可不能怪别人呐！啊，你要的责备自己啊！你为什么不肯放下？啊，放下就是啊！啊，所以要知道，啊，整个宇宙。设法界一真庄严，啊，华藏世界无量无边诸佛刹土，情有理无，望尽还原论上，你看也很简单，讲得清楚啊。讲的详细啊，下面清凉大师举个比喻给我们说，如迷目见鬼，这鬼是迷有明如实之鬼，这是世间常有的事。晚上走路，看到远远的一棵枯树，那晚上看不清楚吗？枯树，树没有叶子，啊，枯树。远远看到什么，好像一个人一样，啊，他就误会了，那是个鬼，见到鬼了。这是迷有啊，那不是鬼啊，是一棵枯树啊，啊，可是你迷了，以为他是鬼。你产生恐惧啊！啊，你害怕了，你敢不敢走近啊？不敢。再有个人告诉你，这是个枯树，这不是鬼呀。哦，你再走进去看，果然没有鬼。啊，这就是什么？这见到棵树了。啊，是知鬼本无啊，具体是木，那你看到见到棵树了。啊，这个例子是常有，特别是
五十年前啊，抗战期间啊，中国这个地区很落后啊。我们旅行都要徒步走路，没有交通工具，啊，没有一条像现在铺着柏油的公路，没有。我记得在连抗战结束之后，中国的这个铺柏油的这一条公路啊，只有一条，南京到杭州，叫京杭国道，啊，是铺着柏油的，啊，全国的公路都是石子路，啊，车走上去灰尘都很大，啊，坐车你坐一个小时，连上衣服全是灰尘，这是那个时代呀，跟现在不一样啊，啊，路上没有路灯，啊，晚上走路要拉着灯笼，啊，连手电筒都没有。啊，所以晚上走路的时候看到奇奇怪怪的东西，以为是妖魔鬼怪的时候，那常有的事情啊。啊，所以这些事情我们都亲身经历过的。啊，那么佛举这个例子啊，让在日常生活当中啊大家都晓得。我们再看大师的抄。这抄就是这个注解啊，书的注解。第二呢，显无相观者啊，只修三无性中啊，出无性也啊。第二呢，利所取者为二级中初一级是所取，取相嘛，这个取就是执着啊，啊，就是住相啊，啊，就是执着。啊，那么三性里面的就是遍计所知性，遍是普遍啊，这是情，这是情有，自己以为有啊，随着上班至于情有者，就遍计中而已，为情有理由迷的时候啊，是这样的啊，以为那个鬼真有不知道理无啊，只知道情有，不知道理无啊。就像我们现在在日常生活当中啊，包括处事待人接物，都是以为真有啊，不晓得理无啊。啊，如何把理无显示出来，让你啊真的明白了？啊，现在用这个高科技是很大的方便，这从前没有。啊，
就先录像，你在这个地方游戏也好，工作也好，我跟你录一个小时，然后我再放出来给你看，你细心去观察，这一个小时从头放下来是，这每一个画面，哪一个画面是你？你从这里去观察。如果从电影幻灯片呢，就更明显。现在这个电视录像的时候还是不太明显。用这个电影摄影机的时候，用电影的胶片，那你就更清楚。你能够清清楚楚看到的时候，底片上一张一张一张的，哪一张是你？哪一张不是你？那真相是什么呢？真相是，张张都是你，张张不是你。不但你自己本人不存在，所有一切环境也不存在。